为了让医疗资源能够真正的深入到每个乡镇，守护民众的健康，花莲慈济医院就承接了卫福部健康福祉科技整合照护计划，将专业医疗与资通的技术来整合成为最新的智慧医疗照护科技，也进驻到吉安乡等社区，让医疗不再受限于白色巨塔之内。15号上午，吉安乡公所和慈济医院在浩科艺术村共同举办了健康福祉科技整合照护示范场域成果发表会，现场摆满各式各样的智慧医疗照护科技，在场志工也当场示范机台，平时在社区中所提供的服务。现在有这个，他们就会来找说，哎，我的血压怎么样了哈？我感觉好像很不好，就会来。啊，量好又可以上传到医院，上传到我们卫生所这样子，所以他们要去医院就医还是什么，他们可以在那个云端找出他的血压怎么样，所以很方便这样子。为了让医疗资源能真正的深入每个乡镇，守护民众健康，并以医疗在地化、照护社区化及救护及时化为目标，因此花莲慈济医院向卫福部承接了健康福祉科技整合照护计划，希望利用智慧医疗科技缩短偏乡的距离。我们是提供一条边的服务，以前呢，我们是在医院做服务，那现在呢，我们把医院的这个高品质、温馨亲切的医疗照顾，来延伸到社区，延伸到安养中心、社区活动中心，还有甚至于居家了。那这个中间的整合啊，它要花费一点时间。更重要的一点是，个人的医疗的资讯都分散在不同的地方，国健署它有他们的资料。那么卫福部有卫福部的资料，开业医生有开业医生，卫生所有卫生所，我们通通把它整合归户在一个户头里面，所以这个医生不管是开业医生也好，卫生所主任也好，他一看他就知道这个病人需要做什么检查，需要怎么样追踪，需要做怎么样的治疗。这项计划除了资讯整合外，也培训保健志工成为健康守门人，让慢性病患者可以在家自行量测血压血糖，透过通讯科技上传健康福祉整合平台，提供患者相互学习及经验分享，发展出社区相互照护的网络，运用云端科技打造的远端照护服务机制，不仅可以克服路途偏远的就医地理障碍，也有助于完善慢性病照顾及出院病患的追踪系统，渴望大幅提高偏乡的医疗照护品质。记者徐立勤，吉安乡报道。